5月15日，钟建辉、汪明荃、肖芳芳、胡枫、张学友、吴君如等一众资深艺人在尖沙咀洲际酒店出席著名粤剧表演艺术家白雪仙90岁诞辰晚宴。学友坦言，刚开始不知送什么礼物好，但后来就为仙姐的粤剧基金捐了钱，并对仙姐在演艺圈所做出的贡献深感佩服。艺人每个人都会年纪大的，但只是就是你看到一些年纪大的艺人，他们是怎么去，就是不会啊，对他的专业会有任何的损伤这样子，我自己觉得。那所以他，我觉得虽然我们不能鉴别了。就粤剧跟我们流行可能你说很有关系，那可能也未必，可是那个精神我觉得是一样的。吴君如透露，自己的妈妈是仙姐的忠实粉丝，之前妈妈经常和仙姐打麻将，还笑言希望今天也可以约仙姐打一场麻将，但是要赢对方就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他不需要让的，听我妈说他挺厉害的，脑筋也转得非常快，然后要赢他麻将是挺困难的一件事情。非凡娱乐香港报道。